안녕하세요. 저는 허광한입니다. 你的婚礼将于8月25号在韩国上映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사랑해요。我想，这大概就是爱情的感觉吧。这也只想。我有男朋友了。他根本就是在骗你。我真的不知道以后要怎么面对你了。我们一次次的错开，这一次我再也不想错过了。谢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中。